独家带您来看看这个奇特的景象，彰化孔庙的庭院里面突然出现了二三十只的燕子，高速的穿梭飞行，一下子急速俯冲，又急速的转弯，看起来好像电影当中啊战斗机在互相缠斗的画面一样。而这些燕子很厉害，又不会撞在一起，目击的民众除了啧啧称奇之外，也有人担心说这个燕子成群飞舞难道是天有异象吗？二三十只燕子在庭院内高速穿梭飞行，时而俯冲，时而急转弯，令人不禁联想到电影当中战斗机相互缠斗的画面。而大批燕子高速飞行却又不会撞在一起，令目击民众啧啧称奇。平常的时候那些鸟不会在那边那么多在那边盘绕了。这个是什么征兆啊？就是地震，然后感觉地震的前兆。对，对此鸟类专家表示，燕子嘴巴的构造只能靠飞行的时候捕食蚊子，所以燕子成群飞舞不是在炫耀飞行技巧，而是趁着大雨间歇的时候捕食蚊子，并不是什么天有异象。事实上，除了燕子成群飞舞，我们也经常看到成群的蜻蜓，它们通常会在下雨前后出现，而蚂蚁成群出现则是代表即将下大雨。至于马路成群出现，通常是在大雨过后，也有一说是地震前兆，但未经证实。至于麻雀成群出现，则是代表食物短缺，它们集体觅食。知道了原因之后，您如果再看到类似的自然景象，也就不必太杞人忧天。记者黄种云、金文忠，彰化报道。